Hello，大家好，我是 Ason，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这是一个专注分享加密货币理财方法、投资技巧和行情分析的频道，希望能对你有帮助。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希望你能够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为你分享更多优秀的视频内容。最近的大盘行情不好，但套生态的热度却越来越高。今天给大家介绍套生态一系列的工具，为下次套生态的爆发做好准备。套原名 Telegram Open Network， 由 Telegram 于2018年创建，旨在打造一个强大且可拓展的区块链平台。它是一个基于 Telegram 的生态系统，背靠 Telegram 的9亿潜在用户。采用分片技术和多链架构，其核心优势主要体现在其庞大的用户基础和高性能的技术架构上。套生态特别适合 GameFi 和魔音类的项目的发展。下面给大家简单说一下套生态的3大特点。第一特点就是人多。Telegram 几乎是所有加密货币用户必下的软件之一。套生态系统依托 Telegram， 能够直接利用 Telegram 庞大的用户基础。这种天然的用户基础为新项目或服务提供了一个快速增长的市场。在推出新产品或服务时，套生态项目可以更容易地获得用户参与和市场份额，这对项目的成功发展至关重要。它的第二个特点就是高效。套采用分片技术和多链架构，使网络能够大量处理交易和操作。高效率和可拓展性意味着套网络可以满足不断增长的用户和交易需求，保持系统的稳定性和性能。这种设计使得套生态系统可以处理高负载和大规模交易时表现出色，为用户提供了流畅的体验。第三个特点就是它的门槛比较低。依托 Telegram， 套生态系统对用户来说门槛极低。用户可以使用其 Telegram 账户直接参与到套生态项目，无需额外的注册或者登录步骤。此外，套的设计使得支付变得更加简单和高效，用户可以快速、安全进行的支付和交易。这种用户友好的设计有助于吸引更多用户参与套生态项目，并提高用户满意度。首先给大家介绍2种套常用的钱包。我们进入到套生态的官网，点击这个使用，点击获取一个钱包。我们一般最常用的是这个 TokenKeeper 和这个 Telegram 的内置钱包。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 TokenKeeper， 这下面有不同的钱包类型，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然后去选择。我这里选择的是扩展插件。这里点击添加扩展程序，然后打开扩展，找到这个钱包并打开它。这里为大家演示生成一个新的钱包。大家注意要保护好自己的助记词。在这里需要验证一下助记词，然后是输入我们钱包的密码。操作完成之后，我们就拥有了属于我们自己的钱包。然后我们可以打开我们的钱包，这是钱包的主界面，上面是可以进行的一些操作。这里是你的每一笔交易都会显示在这里。这里是我们在套生态经常要使用到的 App， 也就是去中心化应用。这里是钱包相关的设置。好，那下面我们再来看 Telegram 的内置钱包。我们会跳转到这样一个页面，然后我们点击这个 Send Message， 它的钱包界面就会自动的跳转出来。因为我这个是之前已经操作过了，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钱包的页面。给大家说一下，它的这个钱包并不像我们之前用的 Web3 钱包，它其实是相当于 Telegram 自己的一个钱包，就是大家可以把它类比成我们国内的微信，这个就相当于微信里面的钱包，可以用来支付、转账等等之类的。然后最近它的这个钱包有一个拉新活动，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说你在这里面存款和取款，然后2周内赚取50%的年化收益，然后接下来的2周内赚取25%的 APY 奖励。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大家没有这个 Telegram 的话，建议大家还是提前先下载一下这个 Telegram。然后钱包的话，在这边也可以打开。介绍完钱包之后，给大家说一下目前有哪些交易所可以购买到套用代币。目前在欧易、BG、芝麻锁都能够购买到套用现货。币安目前是只能做合约，而不能购买套用现货。然后刚刚说的交易所的提币手续费也给大家整理出来了。如果大家不想从交易所去购买，也可以通过跨链桥或者说去中心化交易所去获取套用代币，但是手续费要相对较高。下面给大家介绍2种去中心化交易所。第一种是这个 DDust， 这个 DDust 目前它的市值超过了170万美金，在套生态的去中心化交易所中排名第一，并支持在以太链、币安链以及套链之间进行跨链。它不仅提供多样化的交易选择，而且交易速度更快，效率更高，但需要设置一些复杂的参数，这对新手来说不太友好。第二个要给大家介绍的去中心化交易所是这个 Stone， 它的界面简单操作，对新手来说比较友好，但是它的流动性池相对较小，导致市场深度有限，大家可以根据个人习惯和风险偏好来使用。下面再给大家介绍2种跨链桥，左边是套官方的跨链桥，右边是第三方的跨链桥，它们之间的区别主要在速率和费率上的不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合适自己的跨链桥，或者说有其他的跨链桥也可以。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个套链的交易机器人，比较适合玩一级市场的玩家，或者说经常冲土狗的玩家。目前来说，这个机器人应该是套里面的龙头，使用人数最多，功能也比较完善，支持多种语言，也包括中文。下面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机器人。上面是它的网站、推特和电报。推特目前大概是有9万多的人，人数也是比较多的。然后这些功能都是一些机器人常有的功能。然后给大家说一下，它这儿有一个新上线的一个功能，就是它会监测一些新上线的土狗币，我们可以从里面找到一些热度比较高的土狗。这个板块是它追踪了目前市面上一些比较热门的土狗币，然后这里能调节语言。我们点开设置，这里设置里面你能调节你的滑点、通知、图表、自动买入卖出这些功能。然后再给大家说一下怎么去检验一个土狗币的安全性，看它池子是否燃烧，或者说管理权限是否放弃。我们先随便找一个土狗，比如说这个土狗，我们把合约输进去之后，然后点击这个发送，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土狗币的一些基本情况，比如说它的价格、它的市值，还有它的池子大小，看它有没有锁池子，然后看它的管理权限是否已经放弃。下面这2个是我们之后要说的一些看盘软件，这个税率大家要注意一下。所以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机器人去检验一个代币的安全性。接着再给大家推荐3款一级市场经常用的看盘软件，分别是这个老鹰、AVE 和 Gecko Terminal 这3款看盘软件。下面一个一个的带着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老鹰的一个界面，然后左边这一块呢，上面是它的一些功能，下面是不同的链，我们可以进行选择。上面是一些筛选条件，你可以通过不同的条件，然后筛选出你觉得比较有潜力的土狗币。这就是 AVE 的一个主要界面，然后上面这一块你可以调节不同的语言，下面这一块是一些比较热门的土狗代币。
右边这一块是你能调节哪一条链上，然后左边这一列都是它一些不同的板块。我们来说一下它有哪些板块是比较好用的。它的发现这个板块主要是符文市场和铭文市场的一些数据。它的这个检测功能也是比较好用的，它能检测不同链上的土狗币是否安全。它目前是支持4种不同的客户端下载的。然后下面这一块是它的自己的电报机器人，这就是 AVE 一个大致的一个情况。第3个看盘软件是这个 CoinGecko 推出的 Gecko Terminal， 它的整体界面布局是跟我们第一个讲的那个老鹰是差不多的。然后右边这边你也是可以调节语言，它也支持中文，然后它也支持多种语言。然后下面是调节主要是界面的布局的一些情况。然后我们再来看左边，左边是区块链的排名，包括它的一些数据。第2个是去中心化交易所的排名，然后也是一些它的一些数据。然后第3个是新开的一些池子，上面你可以选择不同的链。然后第4个是不同的类别，下面这儿就是一些具体的链的不同的情况。下面给大家介绍4个套链上的相关代币的发射平台，很多项目方都会在上面发布代币，大家可以在这上面寻找机会，找到比较有潜力的项目，然后拿到早期的筹码。第1个是这个 ToinUp，ToinUp 的界面设置简单操作，方便新用户浏览套生态系统，同时也提供多种工具，如钱包、区块链浏览器和代铺，以提升用户的体验。很多项目方都会在这上面发布代币。第2个是这个 Tornado， 它主要是一个套生态的铭文铭刻平台，它的交易效率比较高，交易速度也比较快，但是综合性的工具比较少，社区参与度也比较低。第3个是 Tau-Rainforce，Tau-Rainforce 是套生态系统里独有的一个专注于彩票和抽奖互动的平台，同时也有质押、swap 等功能。第4个是这个 Taostarter，Taostarter 是套生态系统内的新项目启动平台，它帮助项目筹集资金并获得可见度，同时你也可以获得白名单或者提前拿到筹码。这一块来给大家说2个套生态的质押平台，一个是 ToinStakers， 一个是 BEMO 这个网站。目前这2个网站是在套生态里面市值分别排第1和第2的。然后先给大家说第一个是这个 ToinStakers，ToinStakers 主要侧重于通过质押套用代币获得收益，适合通过质押获得被动收入的用户。然后第2个网站 BEMO 这个网站它提供多样化的 DeFi 服务，它不仅可以通过质押套获得收益，而且同时也有借贷、交易，适合需要多种金融服务的用户。它的跨链支持和流动性奖励是显著特点，但是对新手来说可能有点难度，需要一定的时间来适应。最后呢，来给大家介绍一个套生态最大的 NFT 的交易平台，它的界面设置简洁直观，并集成了社交和支付功能，用户可以很方便地进行信息交流和加密货币的交易，并推出了一系列的奖励机制，吸引用户积极参与。以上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视频中所提及到的网站我会全部的放在视频的下方，大家如果有其他问题的话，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